如果全世界的男人全部消失24个小时，女人会怎么样呢？其实男人不用消失24小时，所有男人只消失12个小时，那么所有女人的生活方式都会彻底瘫痪。首先，维修设备的是男人，发电系统、一线工人全是男人，那些脏活、累活、苦活、最高危的岗位都是男人在做，几乎没有女人从事。如果男人全部消失，女人的手机、电脑、网络通通将不能用。如果你饿了，自己做不了饭，想叫外卖，可是你却会发现没人接单，因为厨师这种又累又高温的活也是男人在做。现在很多女人觉得没有了男人照样能把日子过好，可是她们没有想过，那些又累又高危的工作都是男人在做的。其实真正的男女平等是指责任平等，所以请珍惜身边对你好的男人。请问你觉得男人的一生到底有多难呢？人人都说男人难，辛苦一生无人怜，事业再好集体的，荣誉再多单位的，整天晚睡又早起，财产房子归儿女，发了工资归老婆，浑身上下没余额，想过来想过去，只有错误归自己，好像毛驴儿去拉磨，日子好坏都得过，蒙着头只有干，你说不干能咋办？儿要娶，女要嫁，想想花钱真可怕，又要车又要房，没人要爹都要娘，人人亲娘不离口，一生亲爹都没有，赞娘的歌曲到处有，赞爹的歌曲没几首。其实父亲也不赖，为了儿女常在外，不怕苦不怕累，有啥困难他面对，默默付出心流泪。看完不过瘾，看完还想看，打开微信，点击右上角添加朋友，再点击公众号，输入乐乐房，输入乐乐房，关注乐乐房进群看更多视频。